大家好，我是子琳。今天我与大家共同分享的是创新科技7月13日刚刚在北京发布的一款新品，也是被业内人士称之为 K 歌神器的 Sound Blaster K3 高清外置 K 歌声卡。在包装盒的正面，我们可以看到产品的图片和几个具有代表性的硬件技术名称，反面则是产品相关的功能目录，侧边则是产品的几个应用范围和主要功能的简述。那么下面就让我们来详细的了解这款声卡的各个功能及使用步骤吧。大家可以看到它的整体外观是非常有质感的，它无需连接电源，即插即用，非常的方便与便携。大家可看到声卡的正面按功能将这些按钮分成了4个区域，分别是效果设置、混音监听设置、输入设置、输出设置。调节混响量时需按下旋钮再转动，此时在数字的底部会有一个句点，再按一下即可恢复混响选项。上面这个滑动开关是选择音阶的小调、大调开关，使用时根据实际需求拨动就可以了。这个是电音与混响延迟旋钮，转动旋钮可以选择基调音阶。左边屏幕上会显示字母，不同的字母对应不同效果基调。杠表示基调关闭，注意有些字母下方有句点的是代表降音阶。调节混响延迟效果时，需按一下这边混响选项与混响量旋钮，每个字母下面也都有一个句点的，使用时需注意这个细节的区分哦。第2个区域是混音监听设置，在这个区域拥有4个开关，分别是混音开关、混音效果开关、监听开关、监听效果开关。调节这4个效果，可以实现我们在 K 歌录歌时经常会用到的听湿录干和听湿录湿模式。那么这2个模式呈现的是什么效果呢？简单点来说呢，听湿录干就是我们在录歌的过程中可以监听到自己带有混响效果的声音，但是录下来的声音呢，却是我们未经处理的原声。听湿录湿呢，就是我们最常见的 K 歌模式。在这种模式下，录歌或是 K 歌，我们可以监听到混响及混音的效果，出来的声音也就是我们所听到的效果。那么想录制听湿录干的效果，只需将监听开关和监听效果开关打开。录制听湿录湿的效果，需打开混音效果和监听效果3个开关。输入设置区域左边的这4个旋钮主要是用来调节麦克风的，上面2个旋钮可以调节麦克风的高音、低音的均衡指标，下面2个旋钮是调节麦克风输入的音量，右边的这个旋钮还可以调节吉他的输入音量。闪避开关在你发声时自动将背景音乐的音量降低，而停止发声时背景音乐会自动恢复，这个功能非常适合热爱直播的人群。变声效果可以在开启变声功能的时候，需要通过上面的电音与混响延迟旋钮进行随意的转变。线性移动旋钮用于调节线性与移动输入的相对音量，也就是后端的 Line in 和 Mobile in 接口，大家可以看一下。48伏按钮是为了支持48伏换向电源的电容麦准备的，如果没有这种规格的电容麦，不建议开启。输出设置区域有3个旋钮，上方的线性输出旋钮可以调节线性输入的相对音量，也就是后端的 Line out 接口，大家可以看一下这里。下方的2个旋钮是用来调节耳机音量的。正前端拥有5个接口，前面2个是 XLR-TRS 组合接口，是连接麦克风的，同时连上2个接口就可以进行合唱。中间这个是高阻抗基塔输入接口，连接可以录制乐器的音乐。后面2个是 6.5 毫米耳机接口，支持2个耳机同时输出。后端接口，第1个 GND 金属的旋钮扣是接地终端。Line out 2个接口是可以连接音响等设备进行声音输出的。中间 Mobile in 接口是与智能手机、平板等设备相连接的。Line in 是连接一些专业音频播放器进行输入的。最后这个 USB 接口可以与电脑、移动电源等设备相连接。首先我们先在电脑上演示一下。
这根是 K3 声卡配套的数据连接线，用于将声卡与电脑连接。连接之后，电脑会自动安装 K3 的驱动，非常方便。然后将麦克风连接到 K3 前端的麦克风接口上，耳机连接到正前端耳机接口上。如果需要连接音响，可以通过后端的 LAN out 端口进行连接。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方位。这里需要特别注意，麦克风和耳机插头一定要是 6.5 毫米的，如果是 3.5 毫米插头的用户，则需要额外购买一个 3.5 毫米转 6.5 毫米接头才可以连接。手机的连接也很简单，首先将声卡与充电宝连接，另外额外配一根双头 3.5 毫米的连接线，将这根连接线连接到声卡后端的 Mobile In 接口和手机耳机接口相连接。连接成功之后，再将麦克风连接到声卡正前端麦克风接口上，耳机则是连接到正前端耳机接口上。和连接电脑一样，麦克风和耳机插头都是需要 6.5 毫米规格的，如果不是，也需要购买 3.5 毫米转 6.5 毫米的转接头哦。在这里我要强调一下 ，K3 有一个很好的优点，目前市面上有很多外置声卡，如果在直播平台使用的时候，现场主播与粉丝连麦时，会出现主播听不到粉丝声音的情况，但 K3 完全没有这种烦恼哦。好了，现在手机连接已经完成，大家可以 K 歌啦。还没好好的感受雪花绽放的气候，我们一起颤抖，会更明白什么是温柔。还没跟你牵着手，走过荒芜的沙丘，可有时候我会相信一切有尽头。这就是创新 Sound Blaster K3 高清外置 K 歌声卡的功能及使用步骤。大家如果还有什么不明白的，可以仔细阅读说明书，或是登录创新官网查看哦。好，今天的分享就到此为止，谢谢大家，再见。